听说台中有一栋各家房仲都不太愿意接的大楼，不知情的新人接下也是马上就决定转手。原因既不是屋主难搞，也不是地段的买气差，甚至根本就不是因为人。那天我从前辈手中接下这个专任，也陪我去大楼和房东会面。他用完美的业务姿态说明经营后辈接手一定会更好，对方倒是一直都很冷淡，话里只透露想快点卖掉的心情。整理好了物件的条件，迎来的是我第一次带看。我特别提早了1小时来到现场，只为好好复习等会要说的东西。一进到屋内，我就感受到和当时不同的凉意，并似乎一直传来奇怪的书写声。第一时间我并未理会，开启了窗户通风，喷好了准备的香氛，直到做好了万全准备，我才开始追踪那个奇怪的声音。我进到卧室里，认真的听，不管怎样，都像是床板发出的。我把耳朵靠了上去，贴到的瞬间，我马上失去意识，跌入了梦乡。梦里，我遇见了一个沧桑的老头，不断要求我写下3个字，只有写到他的要求，才会放我去迎接客户。我一直写，一直写，直到墨水填满了整张纸，他才肯放我离开。我瞬间惊醒，窗外看来已是夜晚。正觉得自己闯下大祸时，我一看客户的讯息，已经全部都凭空消失，不管是 LINE 还是买房网的资料，再也找不到这个人。此时床板再度传来书写声，我转头一看，上面浅浅刻着3个字，和我梦中写的名字一模一样。我吓得不轻，马上快步离开这诡异的地方。隔天我在公司到处和人打听，却没人愿意深谈。我决定直接找到当地里长，他倒是一开头就说了，那不是什么凶宅啦，只是很多人都不知道这里很久以前是墓地呢。他透露了问题可能出在年代久远的那份迁葬名册，但可能要找公所或殡葬处。我千方百计地找，终于看到了最关键的那份卷宗，注记上标示了姓名与不可考的那家屋主墓，印下了影本。我再度来到当初那栋大楼，床板上的刻痕已经无影无踪。我把影本放在床板上面的名单已经多了一行，床板传来安稳的书写声，我和上次一样靠上去听，这次也马上陷入了梦乡。我看到了正在墓地捣蛋的小孩和他在意外中离世的儿子，最后是他原本完好如初的墓碑。我从梦中醒来，仿佛听到了一句谢谢。在这之后，这间大楼的空房突然一间一间的顺利售出，至于原因，可能只有我和天上的他知道了。